云霞苦着脸将秦王架在自己瘦小的肩膀上，然后向着背后洞口里面走去。身后刺客已经追了进来。他们在那里，快追。云霞将秦王放在一块大石的背后，自己则仓皇而逃。这个丫头到底是嫌弃她这个拖累了。不过到底是女孩子大脑简单，此刻她气居宝帅，无异于将刺客的注意力全部转移到她身上。刺客们看到云霞纷纷掠过秦王的身边向前方追去，刺客们涌上来的时候，云霞像精灵一般的空灵。你会武功？可惜你们知道的太晚了。解决完所有的刺客之后，又回到了秦王所在的地方。刺客被你甩掉了？臣妾把他们给团灭了。他们都是训练有素的死士，你却这么短时间杀了他们，看来本王对王妃的了解不够深入啊。相公，你真的想要深入了解臣妾吗？秦王听到他特别强调深入两个字，顿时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。云霞狱卒地将他捞起来扛在肩上，一边在心里诅咒着秦王祖宗十八代。循着原路出了洞口，